而今天我们的快乐暑假作业要为大家介绍台湾第一位博士杜聪明父子在毒物研究方面的贡献。冉冉上升的鸦片烟笼罩着日据时代的台湾，不仅危害台湾的经济，也残害台湾人民。当时一位从日本取得医学博士归国的台湾青年，救治了近十万名的鸦片上瘾者。他就是在1983年出生于台北淡水的杜聪明。杜聪明是台湾第一位博士，他的三子杜祖健回忆说，父亲最引以为傲对台湾的贡献，除了成功解除鸦片危机外，另一项就是致力培训原住民医生。普通的人是念6年，但是上帝医生是念4年，4年以后呢，马上回到这个上帝的卫生所服务10年，10年以后再可以拿文凭。所以台湾没有无医生的城。曾任台大医学院院长，创办的高雄医学院，杜聪明也是一位毒蛇研究的权威，开启了国内毒蛇相关研究，一生学术成就非凡。杜祖健说，印象中的父亲每天都早出晚归，非常的忙碌，平常是极为严肃，但受到父亲的影响，让他也走上蛇毒研究之路。我离开台湾的时候，他给我5种的台湾的蛇毒，他告诉我说，我不知道。你对这方面有没有兴趣？如果有兴趣的话呢，这里有毒你可以用。后来我回到美国，就用那个手指开始研究，我觉得很有意思。杜祖健台大化学系毕业后就赴美留学，任教美国科罗拉多州立大学超过30年，是国际知名的蛇毒跟生化武器专家。日本东京地下铁沙林毒气恐怖攻击事件就在他的协助下才得以破案。他说，投入毒物研究后才知道父亲为什么会如此着迷，因为宽广的毒物领域实在是太有趣了。记者陈淑君、殷磊琪台北报道。